我的电脑真的 system fail， 对，然后我真的买了一个新的电脑。对呀，因为我就觉得你当时这个行为很不小心啊。是很多我的美国朋友其实不知道那个事情，然后我说哦 my computer failed， 他说哦你可以带去 Apple 修，然后我说 no。说到陈冠希，想必大家自然而然就会想起08年那场艳照门事件吧，因为这1000多张的照片毁了多少个明星的前途。这1000多张照片的男主都仅是陈冠希一人，而女主角却是几十个，而且身份还都不同，演员、模特、歌手都出现过。而这些演员、模特、歌手毫无意外的在自己的事业上有了污点。在当时的陈冠希在港圈发展的可谓是顺风顺水，但也因为这场意想不到的照片门，彻底断送自己的演艺生涯。张柏芝和阿娇无疑是当中最惨的受害者了，他们被无数网友抨击诋毁。那时候的张柏芝早已和谢霆锋结婚生子，但因为舆论让张柏芝喘不上气来。但是谢霆锋却在媒体面前选择力挺张柏芝，他说既然决定在一起了，就会全然接受他的一切。的过往，所有好处坏处都接受。我只是跟他说了一句，我说没关系，有老公在，别哭，没关系。他哭是因为他觉得不好意思。不得不说谢霆锋太有责任感了，但是虽然这件事情没有直接影响到两人的婚姻，但网友们觉得这始终是个导火索。再后来他们还是离了婚，而阿娇在照片曝光时已经交了新的男朋友，本来都准备谈婚论嫁了，但却因为这件事情让自己失去了一段美好的婚姻，就连事业也遭受了很大的打击。他的影视作品被下架，镜头直接被剪掉，那段难熬的日子想想就很心酸。但是在所有人都不敢出面回应时，阿娇第一个出来道歉。谈及当时的处境时，阿娇还是控制不了情绪的流下了眼泪。媽咪講我話，我好攰，即係我頂唔順啦。看到這樣子無助的阿嬌，真的太讓人心疼了。而陳冠希在後來召開記者招待會公開道歉，還主動無期限地退出了娛樂圈。I will wholeheartedly fulfill all commitments that I have today. But after that, I've decided to step away from the Hong Kong entertainment industry. I will dedicate my time to charity and community work within the next few months. I will be away from Hong Kong entertainment indefinitely. There's no time frame. 但是这和陈冠希当时的承诺不同，他曾答应受害者们会站出来保护他们，但是他并没有。这才让这么多受害者依然受到大众的抨擊，事業嚴重滑坡。張柏芝泛着淚光痛斥陳冠希。在接受採訪的張柏芝表情激動，會話會用盡佢一切能力去保護我哋班女受害人，佢冇做到。我哋何來有安康？何來有可以站出嚟？第一，你咩都冇做過；第二，我淨係可以用幾個字形容佢咯，貓哭老鼠加慈悲。你自己唔承擔錯誤唔緊要，但係你唔好出嚟扮保護我哋班女人。看到這裡，相信大家在心裡都為這群女受害者打抱不平。除了這些受害者們，大家也很關心這個當年曝光1400張照片，毀了張柏芝、陳冠希的電腦維修員，下場究竟如何？其實早在2006年時才是陳冠希真實的修電腦時間，當時陳冠希電腦出了故障，找了維修員修理時叮囑過他不要動裡面的東西，不知道會不會因為叮囑的太過頻繁，讓維修員有了此地無銀300兩的感覺。在好奇心的驅使下，讓他發現了這些不堪入目的照片，於是他第一時間分享給自己的朋友，最後竟在他倆快樂欣賞了2年後，他的朋友把這些照片一鍵分享到了網絡。最後陳冠希把維修員和維修員的朋友告上法庭，最終2人被判了8個月零15天。即使他們得到了該有的懲罰，但這對於受害者來說是永遠沒有辦法彌補的。如今科技這麼發達，要盜取他人的信息是非常容易的，大家也要時刻保持警惕，保護好自己的隱私，別讓非法分子有可乘之機。好了，今天的內容就到這裡結束了，點關注不迷路，我們下期再會。